婉清娘子，婉清娘子，十岁你怎么了？先考试出现过，你怎么了？ 就会灰飞烟灭,灭的，你不会死的，只要你应劫成功，就能飞升变回长恨仙君了。仙君，你坚持住！局长，你怎么、啊、还叫我仙君？ 没有。 他是他对手，不要追了。 但也仙子，麻烦你照顾好我师父的肉身，将他好好安葬。长恒仙君，一切失败，灰飞烟灭。未必，我来之前看过长恒今世的命数，长恒应劫之时。 并非杀谢文清，长恒这一世，因为救他在乎的人而死。在乎的人，那也应该是小兰花。